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嘉豪。今天嘉豪要带你去看什么样的房子呢？我们要再度邀请到我们的来宾，有巢氏房屋的徐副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又来了。今天要帮大家介绍进园区的好宅，不是豪宅哦，是好宅哦。工程师看这边。我们这一间房子的特色是前院有一棵十几年的樱花树。樱花哎、欸，没错，而且小鸟都来我们家筑巢哦。你真的有鸟巢哎、欸？真的，不要怀疑，这太森林了吧？是的。哇，那我们现在看到我们玄关的这边，哇哦，不错。我们现在来到，这是我们这间房子的玄关。我一下就看到这个门口，它这个配备也太多了吧？副总跟各位介绍一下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电子锁，我们结合了指纹、密码、钥匙，是。感应磁扣，四合一的现代电子锁，四合一的配备，没错。不过还是要建议观众，这么多配备，窗户还是进鸟关，不然晚上我会去找你哦。副总，那我们今天这个豪宅有什么好呢？我们要跟观众说一下。没错，确实是豪宅，紧邻清大南门，比邻科学园区，是我们园区首购者透天的首选。是，好，来各位观众，我们看到这个。这是我们墙的厚度哦。对，副总，它的特色就是在于我们一般只有灌浆四寸的 RC 墙，可是我们这个自地自建的科管局前屋主呢，他灌了两倍的厚度，足足达到八寸。是，就算921来一个五次、十次都不用怕哦。没错。副总，我们这屋里应该有15年了吧？没错。那这个装潢这间亲密床，这也太新了吧？是的，这是我们现任的屋主在2年多前把全部的气密窗全部做了更新，用了我们正新牌的气密窗，它达到隔音、隔雨、隔风的效果，非常棒 哦。好，那副总，我们是还有其他特色的东西可以补充给观众呢？我想还有三个地方要再跟我们观众特别加强一下。是哪三个地方呢？第一个是我们3楼的蒸汽烤箱浴室，第二个是我们顶楼无敌大露台的晒衣空间，第三个全屋免装修，家具家电直接入住，免费新免操心，现买现住。好，那对我们这房子有兴趣的观众，赶快打给我们的副总哦。好，那我们下次见哦，拜拜。我们这房子还有哪些特色需要再给我们介绍的呢？我想还有3个地方要跟特别，密码对，直接用钥匙。哦，没错。但前提是你有这么多锁，你窗户要关，不然还是会招小偷。